中央电视台广而告之，每天我们生活在快节奏的都市里，为了健康，适量的健身运动越来越少。在我们乘坐电梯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走走楼梯运动运动呢？每天少坐几层电梯，开心登楼，又方便又简单，改变您的习惯，为了健康，适量登楼梯。